首先我做一次骨爬断步，大家看啊，恰恰one，注意看啊，看我的双腿 ，2 in 3 in， 恰恰one，看我的双腿 ，2 in 3 in， 恰恰one，OK， 你看我的双腿，你看到了什么？你看到了一条移动腿，你还看到了一条主力腿，所以有意思的事情就是，移动腿是什么？移动腿就是往前和往旁的这条腿，往前、往旁、往前、往旁，这是我的移动腿。那主力腿是什么？是我稳定在地板上的轴心腿啊，我的轴心腿 ，2 in 3 in， 恰恰one，所以非常重要的就是，很多朋友学骨拔断步呢，只看到了移动腿，我没说错吧？只看到了移动腿，而忽略了主力腿。所以有一些朋友做骨拔断步出现的舞蹈效果是这样的：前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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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也就是只有移动腿自己走啊，只有移动腿自己走。因为我承认，移动腿的舞蹈效果是大一些的。就像我刚刚跟大家说，让大家看我的双腿，是不是被我的移动腿所吸引了 ？2 3 恰恰one，我没说错吧 ？2 3 恰恰one，是不是被我的移动腿所吸引了？所以这也是很多初学者的朋友学舞的一个误区，喜欢被一些表面的东西所吸引。我承认，确实移动腿的效果大，但是你不能只学移动腿啊。所以有一些朋友学出来就是这样，只有移动腿，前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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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而忽略了什么？而忽略了主力腿的工作啊，而忽略了主力腿的工作。所以主力腿的工作非常重要，大家看一下主力腿做了什么。好，现在不要注意移动腿了，注意我的主力腿。主力腿的工作叫做推、踩、推、踩、推、踩、推。所以你看，我想让动力腿移动的干净，我的主力腿一定要去做配合。主力腿推地板、踩地板、推地板、踩地板、推地板、踩地板、推地板。所以我主力腿的工作叫做推踩推踩推踩推啊，推踩推踩推踩推。所以主力腿是始终都要有工作的。那再看一次我主力腿的工作，主力腿推踩推踩推踩推。所以你会发现，我讲了主力腿之后，你的注意力就放在了我的主力腿上，就包括你在跳舞的时候，我也希望大家想主力腿多一点啊，我也希望大家想主力腿多一点，因为我们的动力腿是会移动，我们的动力腿确实会移动，但是动力腿的移动一定是靠主力腿。比如说我要往前，我的主力腿要推地板，对吧？我推完地板之后，我的主力腿还要回来，我只有回来之后，我才能再次把动力腿推过去，把动力腿推过去之后，我的主力腿还要回来，回来之后我才能再次把动力腿推出去，推出去之后我还要回来，然后才能再次把动力腿推出去。所以我们不是动力腿自己去倒腾脚，或者你的注意力都在动力腿上，前旁前旁前旁，注意力不要都在动力腿上，一定要是在主力腿，我们的轴心腿。所以我们是通过主力腿推动以及回重心，让我们的动力腿去产生前，然后回重心，主力腿推旁回重心，然后主力腿推前回重心，然后主力腿推旁回重心。所以全部都是主力腿的推踩推踩推，让我们的动力腿产生了前和旁。所以这是我们如何让脚干净和利索的关键点啊！主力腿推动，然后配合动力腿去移动。朋友们清楚主力腿的工作了吗？推踩推踩推踩推。然后还有一个细节啊，就是看我的主力腿有没有在地板上
移动过啊。从侧面看，虽然我的主力腿会抬脚跟，但是大家要看我的主力腿在地板上移动过没有 ？2 in 3 in 恰恰 1 2 in 3 in 恰恰 1， 移动过吗？好，朋友们，老师的主力腿在地板上移动过吗？啊，虽然我的主力腿会抬脚跟，但是你会发现我的脚掌就像扎了根儿一样，在地板上纹丝不动。2 in 3 in 恰恰 1， 我的脚掌像扎了根儿一样，在地板上纹丝不动。2 in 3 in 恰恰 1。好，然后我需要朋友们再回忆一下，有没有见过有人这样跳舞？见过吗？2 in 3 in 恰恰 1。2 in 3 in 恰，见过吗？见过的朋友打2个字见过，应该不止我见过吧？很多，对不对？是不是好多啊？回忆一下，哎，好像好多人这样跳。2 in 3 in 恰恰 1， 2 in 3 in 恰恰啊，是不是好多人这样跳？啊，太多了，是不是？所以现在知道他们错哪了吗？其实舞蹈的逻辑是完全不一样的。这样跳呢，叫做只跳动作的表面，我们去倒腾脚。所以古巴段步是特别容易做成倒腾脚的一个动作。什么叫倒腾？就是我的腿特别乱，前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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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前，就是古巴段步特别是容易做成倒腾脚的一个动作。因为古巴段步它很碎，所以你一定要找到发力点，不是前腿自己在这里前旁，自己在这里倒腾，所以一定是什么？一定是主力腿推动，以及主力腿踩地板，主力腿推踩推踩推踩推，干净吗？所以不是倒腾脚，前旁前旁会特别乱，而是主力腿稳定在地板上，我的注意力都放在主力腿上，主力腿是我的轴心腿，所以主力腿带动动力腿，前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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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干净吗？觉得干净的朋友打一个干净。所以你的注意力放在哪条腿上很重要，你放在主力腿上，你就会很稳定很清晰的做这个动作。你看，注意力放在轴心腿，而不是放在移动腿，前旁前旁，差别大吗？是不是差别非常大？是不是差别非常大啊？对了，所以这是要讲的，就是整体的逻辑关系。你的注意力一定要放在主力腿上，以及主力腿的工作，推踩推踩推踩推，推地板踩地板，推地板踩地板，推地板踩地板，推地板，反面主力腿，推地板踩地板，推地板踩地板，推地板踩地板，推地板。好，清楚主力腿了吗，朋友们？然后呢，我们再稍微说一下重心。那古巴段步呢，是一个小节有7步，所以它的速度是非常快的。我们有往前的 check， 对吧？我们有往前的 check， 也有往旁的顶胯，也有往旁的顶胯。所以其实我们的重心呢，一定是稳定在主力腿，始终都有重量的。所以哪怕我往前，我的主力腿有50%的重量，然后哪怕我往旁，我主力腿也有50%的重量，所以我主力腿始终是有50%的重量的。前旁前旁，对，我主力腿始终是有50%的重量的，这样你才能合上音乐啊，这样你才能合上音乐。所以我合次音乐啊，给大家来表示一下这个重心移动以及主力腿推动。所以注意看，我主力腿始终有50%的重量。2 in 3 in 恰恰 1， 2 in 3 in 恰恰 1， 轻松吗？还算轻松是吧？而不是动力腿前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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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是动力腿前旁前旁，而是主力腿。从侧面看啊，主力腿推踩推踩推踩推，推踩推踩推踩，不是动力腿前旁前旁。差别大吗？
所以你始终要保持主力腿有50%的重量，你往前主力腿也有50%的重量，推，然后还要回来，然后往旁推，主力腿也要有50%的重量，推，然后要回来，踩，然后推踩，推踩，推踩，推。所以你的轴心腿很重要，你只要稳定了你的轴心腿，你的动力腿想怎么移动都不会乱啊，想怎么移动都不会乱。所以这是我们说很多朋友会出现的错误。我也理解。刚刚我们有说过，确实动力腿的效果会大一点，对吧？动力腿往前、往旁的效果会大一点，所以很多朋友脑子里光看到这条腿了，而忽略主力腿、我们的轴心腿，包括我们轴心腿的推动，包括我们轴心腿的重心，啊，这些都会忽略掉。所以现在大家的思想回来了吗？回到主力腿上了吗？啊，清楚的朋友打2个字清楚。对，清楚的朋友打2个字清楚。好，非常好，很多朋友都清楚了，给大家竖大拇指啊，给大家竖大拇指，非常好，非常棒。然后接下来呢，我们就要讲到肩和腿的关系了。就是我们在跳古巴段步的时候，肯定不能只跳腿嘛，前旁前旁啊，我们还有身体嘛。2 in 3 in 恰恰 1 2 in 3 in 恰恰 1 2 in 3 in 这样才漂亮嘛，对不对啊？所以我们清楚了，脚下就该讲这个身体了。哎，有人该问了，说古巴段步没有胯吗？没有转胯的，古巴段步没有转胯的啊，你没有听错，古巴段步很特殊，它没有转胯的，它没有左转胯右转胯，它没有转胯的。古巴段步是骨盆保持平面 ，check， 它只有一个顶胯，啊，只有一个顶胯。刚刚我也讲了顶胯 ，2 in 3 in 恰恰 1， 保持骨盆 2 in， 它没有一个左右转胯的，所以我们没有胯，只有一个顶胯。所以接下来我们就要讲到肩膀了。那我们不是一个平面的身体 ，2 in 3 in 恰恰 1。可其实刚刚有人说要反身嘛，对不对？所以其实这里的技术呢就叫做反身。也就身体和骨盆是相反的啊，身体是骨盆是相反的。好，在讲反身技术之前，有一个很重要的关键点，叫做预备姿态。你只有预备姿态做对了，接下来你的身体才能做对。所以我给大家提供2种古巴段步的预备姿态。给大家参考一下，好吗？啊，2种预备姿态。第一种预备姿态呢是这样的，我的肩膀和我的骨盆是顺边的，啊，这是第一种预备姿态，肩膀和骨盆是顺边的。然后第2种预备姿态呢是肩膀和骨盆是相反的，对抗的。大家觉得应该是顺边的还是对抗的？啊，你不用说1、2，记不住，你就说是肩膀和骨盆是顺边的。还是肩膀和骨盆是相反的，是对抗还是顺边啊？接下来我要公布答案了。公布答案呢，我不用说的，我用做的，好吗？所以站起来跟着老师一起感受一下，到底哪个是对的啊？你看直播间是不是好多人说对抗？我们一起来做一下对抗，到底对不对啊？好，什么是对抗呢？我的左胯往左后转，我的左肩往前对抗，左胯在后，左肩在前，对抗是不是？我们不光要对抗，我们还要对抗到极致啊，拧转到极致。朋友们，跟着我保持好了吗？做到了吗？好，接下来跟我做一个动作啊，左脚往右斜前走，好，走，走得了吗？左胯往后，左肩往前，左脚往右斜前走，走得了吗？朋友们，告诉老师走得了吗？所以我刚刚说，老学员肯定又知道，老学员说，哎呀，海阔老师又开始使坏了，又开始坑新学员了啊！你知道我为什么这样说吗？因为我想检验一下大家，是你真的知道啊，是不是你真的知道？还是说你通过我刚刚做示范，
猜出来的。其实不要靠猜啊，不要靠猜，我希望大家去思考。就是我刚刚做示范，我使了一个小坏，哪里坏呢？就是我顺边的时候，我其实没有好好做的，我只是这样，我只是这样顺边。但是我在说对抗的时候，其实对抗是错的。但是我在说对抗的时候，我做得很好。那还有起范儿，还这样，我就看看这个东西会不会干扰到大家的选择啊？我就看看这个东西会不会干扰到，果然会啊，果然会。所以大家太看表面了，而忽略了自己要思考。其实你只要站起来试一下，你就会发现，如果你的骨盆和肩膀是对抗的，你是走不了的，你走都走不了。所以我想试一下，我如果跳得好一点。对抗，你们会不会觉得对？然后果然很多朋友上当了，觉得对抗是对的。对抗不对啊，对抗不对。古巴段步的预备姿态是顺边的，你就是哪边胯向前，哪边肩向前，这是古巴段步的预备姿态。只有你是顺边的，接下来你才能反身。原理是什么？原理是你一开始是顺边的。你才能肩膀向前反身。你一开始是对抗的，也就是我的身体已经向前了，我已经向前的身体是没有办法再往前的，知道吗？我只能先向后，顺边我才能身体往前。OK， 我一开始就向前了，我等会儿脚向前的时候，我的身体是没有办法再向前的，所以这就是原理。一开始我们是一个顺边的位置。是不是跟其他动作不一样？是不是古巴段步的预备位置和其他动作的预备位置是完全不一样的？所以这个老师要特别强调，因为确实很多动作的预备位置都是对抗，唯独古巴段步是顺边的啊，唯独古巴段步的肩膀和骨盆是顺边的。清晰了吗？啊，清晰的朋友打一个清楚，打一个理解。对，清楚的朋友打一个清楚，打一个理解。是不是我这样讲印象就非常深刻了？之后不会错了吧？啊，之后不会错了吧？非常好。所以其实很多动作我们都是肩膀和骨盆相反的，然后但是一开始就除了古巴段步是顺边的，在这个位置下预备，清楚吗？好了，现在都清楚了吧？不会错了吧？之后非常好，非常棒。那清楚了预备姿态，我们才能讲肩膀和腿的反身啊，肩膀和腿的反身。好，肩膀和腿的反身其实逻辑关系也很清晰，也很简单，就是哪个脚向前，另一侧肩膀向前，其实非常简单。看啊，我的这个脚向前，另一侧肩膀往前转，去，就那么简单。然后 in，three 的时候呢，哪边脚往后，哪边肩往前，其实脚往前，另一侧肩往前，相反的，对不对？然后脚往后，同侧的肩往前，脚和肩是相反的 ，three in。所以看啊，一开始脚和肩相反的，2 in， 然后脚和肩相反的 ，3 in， 然后脚和肩相反的，掐 1， 然后反面，脚和肩是相反的，看脚往前，肩往后，2 in， 脚往后，肩往前 ，3 in。脚往前，肩往后，掐，还是1。其实这就是我们的反身。其实反身很简单，你只要找到肩膀和脚的相反转动就可以了啊，相反转动就可以了。所以脚和肩相反，对抗，2 in， 3 in， 掐 1， 反面，2 in， 3 in， 掐 1。OK。所以背面站起来，跟着我一起感受一下肩膀和脚的反身关系，好吗？背面站起来，跟着我感受一下肩膀和脚的反身关系，好吗？准备好了吗？准备好的朋友在评论区打一个好啊！准备好的朋友在评论区打一个好，然后老师带着大家一起来练一下这个肩膀和脚的反身关系。对，准备好了吗？非常好，来跟老师一起啊！一开始顺边啊，左胯在前。左肩在前，好了，预备走，左脚往前，右肩往前，转啊，走，去 ，in， 保持，然后 three 的时候，左脚往后，左肩往前
，3 in 保持，然后接着往后继续，左脚往前，右肩往前，掐，好了，接下来肩就不要动了，直走脚就可以了。1，我们是不是又回到了顺边的位置？右胯往前，右肩往前，为什么？因为这个位置是反面古巴段部的预备位置，所以我们最后一步又要回到顺边的位置，然后反面 2 in， 右脚往后，右肩往前 3 in， 然后掐下的时候，右脚往前，肩膀往后，相反掐 OK， 掐做完之后，肩膀就不要动了，保持肩膀的位置 1， 又回到顺边的位置。上一步 1 的结束，也是下一次古巴段部的开始，所以它也是下一步的预备位置。所以预备位置我们又回到肩膀和骨盆是顺边的位置，然后我们才能再次开始。肩膀和骨盆相反啊，肩膀和腿相反，走 2 in， 然后肩膀和腿相反 3 in， 肩膀和腿相反，掐，然后保持肩膀，然后直接出脚就可以了。1，然后回到顺边的位置，因为它是下一次古巴段部的预备姿态。然后重复相反啊，看肩膀往后，脚往前 2 in， 3 in， 掐 1， 然后回到预备姿态顺边，然后我们连贯啊，协调一下，掐 1， 转肩膀 2 in， 3 in， 掐 1， 再来 2 in， 3 in， 掐 1， 继续 2 in， 3 in， 掐 1， 重复 2 in， 看肩膀和腿相反 in， 掐 1， 再一次 2 in， 3 in， 掐 1， 反面 2 in， 3 in， 掐 1， OK， 清楚了吗，朋友们？所以这是我们的肩膀和腿的反身关系啊，肩膀和腿是反身的，怎么样，朋友们？刚刚跟上了吗？跟上的朋友打2个字跟上，然后清楚的朋友打2个字清楚。那其实只要你清楚了肩膀和腿是相反的啊，其实这个原理也很简单啊，原理也很简单，唯一要强调的就是这个预备姿态啊，唯一要强调的就是这个预备姿态。预备姿态呢是要顺边的，所以你在古巴段部的最后一步不转肩膀，比如说掐，按理来说，如果是反身的话，我的脚往后，我的肩应该往前的，对吧？我肩应该往前的。但是你要清楚，这一次的古巴段部最后一步，就虽然它是这一次古巴段部的最后一步，但它也是下一次古巴段部的开始，也是下一次古巴段部的预备位置。所以你在最后一步的时候不转肩膀了，肩膀和脚是顺边的。回到顺边的位置，因为它是下一次古巴段部的开始。然后我们在顺边的位置再次开始 ，2 in。3啊，肩膀和脚，掐，最后一步，肩膀和腿顺边 ，1， 它不光是这边古巴段部的最后一步，也是另外一边古巴段部的开始，所以我们又要回到顺边的预备位置，然后再2 in， 3 in， 掐，最后一步肩膀不动和腿顺边 ，1， 然后反面再动 ，2 in， 啊，明白这个逻辑关系了吗？所以其实就2个点，第一个点呢是预备姿态顺边，你只有预备姿态顺边，你才能做反身，清楚了吧，朋友们？非常好，很多朋友都清楚了。然后很多朋友其实会跳错啊，有些朋友其实会跳错。我跳一次，大家看一看我哪里做错了，好不好？看啊，有些朋友说老师，反身我会了，转肩膀3 in， 转肩膀 1， 转肩膀3 in， 转肩膀 1。转肩膀3 in， 转肩膀 1， 转肩膀3 in， 转肩膀 1。朋友们，我这样跳古巴段部哪里不对？好，再看一次啊，转肩膀啊，转肩膀3 in， 转肩膀 1， 转肩膀3 in， 转肩膀 1， 转肩膀3 in， 转肩膀 1， 转肩膀3 in。转肩膀 1， 哪里不对？
有人说没有重心啊，有人说没有顺边，有人说没有对抗，有人说顺拐了，有人说，哎，不错，哎，有人能看出来。我们直播间的人是有很强的啊，因为其实大多数人是只能看到表面的，大多数人是只能看到表面的，但是其实是有一部分人能看到本质的啊。回答的我非常满意啊，我以为没有人能看出来，但是有人能看出来，我非常欣慰，老师非常欣慰啊。好，原理是什么？原理就是check 的时候，我的脚是往斜前，哒哒哒哒。往斜前，我能不能因为转肩膀而破坏脚的路线？我本来脚挺好的，往斜前，啊，结果怎么一转肩膀，往正前去了？所以告诉我可以吗？我可以因为肩膀的转动而破坏脚的路线了吗？可以吗，朋友们？在评论区打字告诉我。我本来脚挺好的，斜前出脚，对，斜前，怎么一转肩膀，怎么给我转到正前去了？怎么把脚给我转到正前去了？所以我可以因为转肩膀而破坏脚的路线吗？不可以。主次关系很重要，主次关系很重要。我们是在清晰脚的逻辑上，就是清晰脚的路线上，斜前顶胯，斜前 ，OK， 这是我的主要架构，这是我这个动作的主要架构。我清晰的脚下，在清晰脚下的基础上，我加入转肩膀，所以我转肩膀要建立在脚的基础上，往斜前的基础上，在斜前的基础上转肩膀，对，转肩膀，对，所以你不会发现我的肩膀有影响到我的脚，你也不会发现我跳舞头重脚轻。所以你看，如果我脚是最主要的逻辑，我在脚逻辑的基础上加肩膀，你可以注意力，你还是能看到我有清楚的脚下。虽然我转肩膀了，但是我的脚是最主要的组成部分。2 in 3 in 恰 1。那什么叫头重脚轻呢？就是因为转肩膀而破坏了脚。所以你有没有发现我上半身一直在晃？这叫头重脚轻。你的逻辑关系错了，你注意力不在脚了啊，在肩了。所以你是肩带脚，肩膀带脚，而不是什么？而不是脚带肩。所以我们肩和脚是有逻辑关系、有主次的。脚的动作、脚的路线是我们这个动作最主要的架构。你要在最主要的架构不被破坏的情况下，你可以加入肩膀的前后，但是你不要破坏这个清晰的脚下，然后用肩去啊。很多朋友都清楚了，所以不要犯这个错误。有则改之，无则加勉啊。脚是我们最主要的舞蹈框架。舞蹈的架构啊，脚是最主要的。你做身体也好，做肩膀也好，你做手位也好，你都不能破坏脚下的功夫，那都不能破坏脚下的东西。就是你可以加入，但是你不要破坏。所以讲完了肩，就一定要讲手啊。讲完了肩，就一定要讲手。那其实手和肩的逻辑是非常密切的，就是我们是肩膀去带手啊，肩膀去带手。我先做一次，我直接讲女士手位吧啊，我直接讲女士手位，也就是我们的花式手位。我们的花式手位是这样的 ：2 in 3 in 恰恰 1 2 in 3 in 恰恰 1 2 in 3 in 恰恰 1 2 in 3 in 恰恰 1啊，大家觉得老师做的好看吗？啊，觉得做的好看的朋友打2个字好看。啊，虽然我是个男生，但是啊，老师很擅长跳女步啊，而且我跳的其实大多数都是女步，因为其实大家知道我们这个拉丁舞班啊，女生占80%，对不对啊？女生占80%，所以男老师啊，我就经常天天教女步啊，所以我们女士的手位 2 in 3 in 恰恰 1啊，女士的手位。好，我先说手做什么。那我先说手做什么。其实从正面看就能看到我的手啊。好，第一步呢，我们是手去拍我们的胯骨，
啊，手拍我们的胯骨。那逻辑关系一定要非常清晰。你是因为肩膀往前，看，肩膀往前，所以你的手会也往前拍胯骨啊，你不可能肩往前了，手往后吧啊，所以你肩往前，手往前啊，明白这个关系了吗？所以我的肩膀往前，带我的手去拍我的胯骨，这是第一个向前拍胯的动作。然后第二个呢是向后打开的动作。在 3 的时候，我的手往上往后打开。那为什么会往后呢？因为我的肩刚刚不是往前吗？往前完，那就要往后了呀。所以往后，我的手往后往上打高，所以这是 3。然后摸头，接下来我的手要指出去，手指出去还是肩往前，所以手指出去掐，然后腕，然后反面我们的双手叉腰，但双手叉腰，我们的肩不是一个平板，而是同样肩膀和脚产生相反的对抗。肩往前，脚往前，两个边是相反的。2 in， 然后肩往前，脚往后，肩和脚是相反的。3 in， 然后掐，然后这边手背。